没啥大事，就是单向阀的胶圈坏了，单向变双向了。5块钱。哎呦，慢走啊！哎，这是咋的了？啊，开关勾不动了。啊，没啥大毛病，就是开关的事儿。这啥色儿啊？这扳子呀，这扳子是大衣吗？应该不是，仿大衣。啊，不是开关坏了，是推片坏了，开关卡在中间了，找推片。来，完事儿，3块，慢走啊！